冠军。你怎么还没睡啊？不怎么困。今天的比赛也是给你的，小葵。你居然还记得？当然记得。记得某个傻姑娘第一次上职业赛场，赢了比赛，带着全场的目光跑向观众席，不管直播镜头，也不管未来如何，就牵起了一个观众的手，想把自己最珍贵的东西、最荣耀的时刻分享给那个观众。那个观众始终记得，从未忘记。哎呀，我心跳的有点快。感动吗？我一直被你感动。世界冠军。到。马上就要到了，我们认识的地方。这次我要拿冠军。